开始出诊啦！这是早看就出去小坡去了，别的看。你正常吃着的，正常回吐着的。这个就挂真去看吧。你原来在直播？明儿早上。刮完了。咱要和你往下都可下哦。哦，你今年也不会下，这你往下个都大坑，下个都过100多斤来着。你推着还来着？我这头一个大坑，头一个追死了嘛，就往10个人追死了。觉得好看不？看死字是看死的，最后我没办法，跟没了个助产器。啊，这个家里换一只。不也。